美酒加咖啡的第三句是什么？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然后嘞，只要你。在2023年的最后一天，献给大家的歌依旧老派。2023年画下句点，艺人小 S 以往跨年都会为粉丝献上热唱影片，今年的他也不忘走上信义街头倒数，特地选在倒数前三分钟拍下影片，演唱天后邓丽君1970年发行的经典歌曲《美酒加咖啡》，让网友笑说他的选歌又暴露年代了。现在几点几分啊？五七而已，还有三分钟。为大家这首，为大家带来这首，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妈，美酒加咖啡的第三句是什么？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然后嘞，只要你想起了我，就会有第二杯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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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给那的红镜头，投给一定早餐。哎，记得怎么办啊？这种老歌我都只会唱两句。那个美酒咖啡很好，然后要这个背景，这样才没有那么 lucky 是啊。等等，又来哦！妈的，你要站起来！又来哦！妈，你妈，你可不可以先往右？好了，我要自拍了。